放机油，放机油，就是这么厉害，就是这么厉害！哎呀，脱钩都到了，脱钩都到了，机油手快去，快去，跑快点啊，跑快点！我看一下啊，堵坑里了，堵坑里了，跑啥跑不了了啊，跑不了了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来活了，兄弟们！老乡的线报永远是最准的。老乡说是这两天下完雨，地里让野猪拱这么大的坑，说这个野猪可能有200多，你见好几次了。我来无人机一飞就看见了。啊，离没多远啊，他就在这个土路上边那个，地旁边那个山梁上卧着。一会儿咱们看能搞到不能。过完年以后我们出来，我们算了一下，就没空军过，还每次都搞得大了，也不知道是野猪过完年吃胖变笨了，还是说我们的运气加成特别好。还有就是粉丝提议说我这个无人机飞得太高了，容易看不清，看了眼花。我这一次如果能搞到，尽量把它弄低一点，让大家看清一点，因为有时候。我拉了高是一追的时候拉了高是，我想看清野猪的动向，还在指挥这个机油手嘛，所以我就看着野猪往哪边跑，看汪跟上没有，所以我拉了比较高。还有的时候是你像隔个这种山梁的话，有的时候也确实飞不低，我尽量吧。之前好几次我确实也飞了很低，冒着炸机的风险，也想让大家看清一点嘛，我也尽力了。还有粉丝提议说我那个 BGM 太难听了，建议我换一下，那我就听劝，听粉丝劝，这次也换了。废话不多说，现在放狗开搞。我问一下这老牛，看今天能搞到不能？今天能搞到不能？不会空军吧？啊，能搞到。哦，行，好了。老牛说了，今天绝对不会空军，能搞到啊！果不其然啊，顺利的拿下这个大公猪，红圈里是大公猪，然后呢，下边4条是汪汪。由于追得太远，过程就不看了，直接咱们看最精彩的地方。咱们的护甲大哥大黑子速度也是非常快，一直跟着骚狗，到根就挂口啊，第一下没挂住。大黑子又让打伤了，每次受伤都是你，大黑子。我们也非常爱我们的战士，现在不是开春了，山上有蜱虫嘛，然后害怕狗身上长蜱虫，回来每次我们会给它喷点这个东西。